的各位佛友，尊敬的各位同修，尊敬的女士们、先生们，欢迎莅临澳洲东方华语电台举办的卢军宏台长世界佛友见面会。距离去年的香港法会已经有一年的时间，感恩大慈大悲的观世音菩萨，感恩大慈大悲的卢军宏台长，让我们有机会从世界各地来到香港，汇聚一堂，共沾法喜，共同沐浴着观世音菩萨的佛光。在这里，首先让我们衷心的感谢为本次盛会辛勤付出的佛友们、义工们，以及来自世界各国共修组的同修，谢谢大家。大家请预先准备好各自的问题，当抽到您的号码时，请到台前准备，卢台长将为您解答玄学方面的问题。本次见面会中不设置看图腾环节，但卢台长会根据您的情况给您特别的建议。卢军宏台长慈悲，心系众生。本来弘法组委会考虑到台长今天才刚刚下飞机，千里迢迢，根本没有一刻休息的时间，所以我们都劝台长尽量多多休息。但是台长心中想着众生，心中想着大家，坚持要来会场为我们做现场开示。台长说自己本来就是为了众生而来，又怎么可以舍下众生呢？所以虽然今天上午才刚刚抵达香港，但卢台长还是不辞辛苦的准备了和大家见面。现在让我们用最热烈的掌声恭请我们尊敬的卢军宏台长。本来啊，那个是因为就5月1号是有这么一个法会啊，所以呢，但是呢，台长考虑到很多的我们的佛友啊，就是啊，都喜欢跟台长一起聊聊。实际上呢，台长呢也是跟大家的心连在一起的，所以呢，啊，你们这么远的都来看台长，啊，就像。啊，我们说就是心里啊，台长的心里啊真的是很感恩。我首先感恩的是观世音菩萨，也感恩我们的这么多的法师们、高僧大德们前来助缘，谢谢他们。最要感谢的就是我们的众生，因为佛就是众生，众生就是佛。众生开悟了，他其实就是佛，而菩萨佛如果迷惑了，他就是众生。所以大家不要小看自己，大家要记住，我们每个人都有佛缘，我们每个人都有佛心。我们活在世界上，我们到了这个世界上，我们就必须要做出菩萨的行为，说出菩萨的语言。我们要做人，就要像做的菩萨，我们要人成即佛成。常言说有缘千里来相会啊，大家都是有这么个佛缘，把我们大家紧紧地聚在一起，这就是缘分。这个我们说在生活当中有善缘有恶缘，但是我们今天所有来的人，大家告诉我是什么缘呢？哎，
错了，是善缘，但是更是佛缘，对不对？大家要记住啊，今天呢早上呢去了这么多人，1500个人在机场上，台长真的很感动，台长心里看见这么多的老妈妈老婆婆，有的两三天之前就坐火车过来了，又在机场等了一个晚上，我心痛啊，我想着大家，我难过，我跟观世音菩萨说，观世音菩萨你救救众生吧，众生需要你啊。说了一句感动的话，我还要说一句开心的话，因为你们在机场上欢迎台长的时候，你们鼓掌也好，叫台长也好，我觉得声音比飞机还要响。谢谢大家，真的很想念大家，一年了，每个人都在变化，每个人的性格都在变化，念经念了之后，使自己的身体、行为、语言和自己的个性都在改变，这就是学佛的原因。如果一个人学佛学了什么都没有变化，他学什么佛？学佛就是要变化。我们说懂得学佛的人叫命运，而我们学佛的人把两个字要颠过来倒过去的说叫运命。我们不认命，因为我们的过去我们没有学佛，我们不懂，我们造了很多的业，我们的累世今生我们做了很多的不好的恶业，那么这些业给我们造成了今生今世的痛苦，我们难道还想让这些痛苦再延续下去吗？末法时期大家都知道灾难，灾难频生，想想看我们活在这个世界上，台长告诉大家，有一个重庆的男子，很简单，是昨天刚刚的新闻，不满妻子的离婚，那你跟妻子不开心，你为什么半夜里趁着他丈母娘和丈人熟睡的时候拿起刀就将他的丈人和丈母娘就砍死了，而且在边上还留有一首诗，想想看现在的人已经到了什么程度了，想想看现在的人还有没有人性，现在的人难道还不要学佛吗？现在的人我们到底在想些什么做些什么，大家把报纸翻开看看，每天怪事，每天的灾难。台长在悉尼跟众生讲过一句话啊，一个好好的孩子突然之间晚上起来把他妈妈跟他爸爸就杀了，这些你们知道是为什么？你们过去不学佛你们不知道，只知道是作孽呀。但是这个业是怎么做的呢？你们看到没看到这个孩子身上有谁在他身上呢？有灵性，这个灵性让他杀他的爸爸妈妈。台长有这个功能，我也说有时候也是挺好玩，我看到很多的报纸之后，我有时候总喜欢看看他们前世为什么啊？你们知道为什么？因为前世他的爸爸妈妈就是他的孩子，前世就是他的爸爸妈妈把这个孩子赶出去了，这辈子就来报仇抱怨，你们看得到吗？你们知道吗？这就叫道理。在这个人间要明白，我们活在人间没有什么道理可以讲，因果呀，
就是因果。我们今天学习佛法就是学习因果，因为我们懂得了种什么因得什么果。如果我们不懂得因，我们就没，就永远会长寿这种恶果。所以我们必须明白我们种什么因。所以菩萨为因，众生为果。菩萨是没有在做这件事情之前，菩萨已经考虑到我会得什么果，而众生是我做了再说，然后结果来了，关进去了，枪毙了，那个时候才害怕。所以我们今天学佛就是要改变自己的理念，我们就不能再做因果的奴隶。中国的嘉善县，七岁的小女孩在街上闲逛，突然之间有一个外地人就跑过去逼问她：“你家住在哪里？”然后就把她勒死，扔在河里。我讲的这个都是最近这两天的事情。大家想想看，人心已经到什么程度？你养了一个好好的孩子，你敢不敢把他往外放？你敢不敢？所以台长跟大家讲的是什么？要求大家好好修行念经。我们如果不靠菩萨保佑的话，我们靠谁？如果这架飞机在天上飞的时候突然之间要失事了，你叫谁？你能叫谁？只有叫观世音菩萨。我们在西方，澳洲人就叫 My God， 我的上帝，实际上就是一样的，希望神灵菩萨来保佑我们。所以今天有机会，台长带大慈大悲的观世音菩萨感恩大家在人间救度众生。大家要明白，度众才能度己，救人的人才能救自己。人情脏脏是纸薄，现在的人情已经薄到什么程度？现在人，我对你不好，你一定要报复；你对我不好，我一定要报复。人跟人之间没有什么感情可以言，都讲钱。今天如果你孩子有钱，你本来是他的奶奶，现在要倒过来，你叫他奶奶，为什么？他有钱。现在的谁爸爸妈妈还敢跟孩子说真话？还是孩子敢跟爸爸妈妈说真话？因为现在的人没有人敢说真话。很多的孩子有钱，爸爸妈妈跟他发了几句脾气之后，孩子就把钱停掉，这个爸爸妈妈就没有钱。所以现在人跟人没有真话讲，这个就是为什么台长要用白话佛法来营救我们这个人的心。这个心能够营救回来的话，我们这个人就有救；如果我们这个心不能营救回来的话，我们就没有救。我们说人修心修的是什么？就是这颗心。所以一定要借假修真，把我们身上假的身体上的毛病要去除，把我们真诚的心修出来，多一点善良，多一点佛缘，多一点慈悲。这样的话，你活在世界上，你才能活在人间天堂。那么心在变啊，心每天都在变啊。那么要让环境变而心不变，这就是很多学佛人都懂的啊，境转而心不转。现在的人是环境一变心就变，真正聪明的人是环境再怎么变，我的心永远不变。
这样的话你才能驾驭这个世界。今天这个事情发生了，明天那个事情发生了，你就跟着跑吧，你就跟着变吧，变到最后你什么都找不到，什么也摸不着。我们今天学佛也是的，今天有事了求求菩萨拜拜佛，今天没事了理也不理菩萨，理也不拜，佛也不拜了啊，庙也不去了，师父也不见了，这个人就学佛很难学好。所以学佛要精进，而且学佛要懂得一个真理，那就是悟。如果这个人能够悟出来，他就有智慧，有智慧的人才能开悟，开悟的人才有智慧。如果说这个人整天烦恼，这个人能有智慧吗？所以有智慧的人他就能够一定是开悟的人，如果不开悟的人还在烦恼的人，他就是没有智慧。所以你们今天在座的下面这么多人，如果你们还有烦恼，对不起，你们就是没有开悟，没有智慧。菩萨会烦恼吗？想得通的人他就是菩萨，想不通的人就是不开悟。台长今天叫你们就是把过去的一切全部忘记，要你们想得通，想得通就是开悟，你们就能成为菩萨。你们愿意不愿意做菩萨？愿意做菩萨。为什么家里这么多事情忘记不了啊？人家师父想得通啊，你们怎么想得通啊？啊，加个工资啊，这里弄一点事情，那里弄点事情，哎呀，我想修心啊，我想学佛，我就是甩不掉。要记住啊，像电脑的病毒一样的，人把不开心的事情，今天恨他，明天恨他，今天嫉妒他，后天对他不好，什么都记在心中。你这个电脑里边记进去的全是病毒啊，你这些病毒在心里越积越多啊，等到有一天你不就死机了吗？电脑不就死机了吗？你的心脏不就出毛病了吗？人的心就是这样啊。台长要讲一句了，今天我看你们这么多人在挤在一起，台长真的也是很心痛。本来呢我想借这个六楼的一个剧场，很大，明天晚上就有了。那么因为呢，因为这两天呢是本来是因为借不到这个大剧场，只能在这个小剧场里，所以难为大家了。台长呢真的也看见大家真的很开心，你们能够聚在一起啊，啊，就是人才啊。所以有句话叫人才济济。那个我们活在这个世界上叫梦游人生，我们像做梦一样在这个人间啊游荡，人生很短暂，就是像做梦一样。哪一天我们做梦没有醒过来，我们的人生就结束了。所以叫梦游人生，我们必须觉醒。我们很多人每天还在做梦，你们虽然是醒着的，但是你们每天都在做梦。我们生在城市，不是城市的城市，那是灰尘的城，很脏的地方。我们生活在城市，生命我们不由自主啊，这是台长跟你们讲的，我们的生命控制不住。我最近太多太多的人叫我看病的时候，他们只要报出来啊，卢台长啊，啊，我生癌症了，我马上就给他看，看出来之后我跟他说三个月啊，啊，四个月，我心里难过，因为我就讲出这四个字叫生命啊，叫不由自主啊。我们很难控制自己的生命，因为我们很可怜，我们人很可怜啊。那么很多人说我们谁甘心呢？很多人在人世间惊涛骇浪当中为名为利的沉浮啊，今天为名了，明天为利了，为了一点钱拼命的去搏斗啊，跟人家争啊，跟人家去斗啊，为了一个名声跟人家去打呀，打官司，所有这些
我们就像一个人飘在水中一样，沉沉浮浮，上上下下，到头来是一场空啊，一场空，我们什么都得不到。所以如时空幻象，时空幻象就讲到现代的科学，就是四维空间。时空幻象就是像你看到的但是又没有的东西，叫时空幻象。你们看见了没有啊？看见了，一会儿就没了。你们今天晚上所有在这人，你们都看见了？看见了，看见台上，待会儿结束了又没了，对不对？叫时空，那是幻象。今天你们看见台长了，对了，我在这里，但是一会儿又没了。我们顽强地上演着永久的悲欢离合。你想想看，你们哪个人没有悲欢离合？你们的生命不就在悲欢离合当中吗？你们生出来了，开心啊，一个小宝贝出来，爸爸妈妈过世的时候难过吗？伤心吗？悲哀吗？对不对？很多孩子养大了离开爸爸妈妈了，又难过了。所以很多母亲不肯把孩子嫁出去，不肯把孩子啊娶回来。什么道理？因为他觉得孩子是自己的，他觉得这个世界也是他自己的。试想一下，什么样的东西留得住啊？你们告诉我，什么样的东西留得住啊？在人间有什么东西留得住啊？唯一的就是你的慧命和你的慧根。大家听得懂吗？真正的跟大家说佛法，台长为什么今天要跟大家说佛法？因为星期五啊，就不是五月一号，就会来很多各界的人士啊，我不管他哪界人士，我要讲的稍微不能太深。今天呢，你们在座的呢已经是学过一点佛的人，所以台长呢帮你们稍微呢由浅入深，稍微给你们讲一讲，实际上就是把深奥的佛法理论和我们诚诚实实的人生结合起来。我们要把人就要做得像菩萨，我们就活在人间的活佛，就是人间的活佛。我们要开心啊！人间有六道啊，你们没有看见过？台长在地府看见，下面也有六道啊，并不是说在地府都是受苦的，你们不知道啊，你们没有看见，只不过他们的天真的很可怜，他们没有，他们的白天你们看见过吗？他们的白天你们看见没有太阳的时候，如果我们白天是阴天啊，昏暗的天，这就是地府的白天。他们的晚上暗到什么程度？就是伸手不见五指，如果看见一盏灯，也就是周围全是漆黑的。所以你们如果想到下面去看看，你们跟台上好好学，我会把你们带到上面去，我也会把你们带到下面去。我不知道你们到底想上去还下去。山东人讲这个字上和下经常分不清楚好玩的。台长这个人把你们都当自己的亲人，所以我喜欢跟大家有时候讲讲笑话。这个空城计里边那个有一个山东老伯伯唱空城计里边说，那个诸葛亮在马上到底是马上还是马下呢？诸葛亮在马乡，在马乡。人家说你到底是上还是下？下啊。这下还是上？下啊。到底在马上还是马下？我说的马下不就是马下吗？马下不就是马下吗？鼓掌。现在人学法要法喜充满，现在人学法要心中有佛。我们心，人的心一动，要记住，马上因缘就开始动。所以台长跟你们讲，一个人说哎呦这个事情我去做好吗，好了，因缘就到了。所以心一动，
姻缘马上就开始动。如果你动得正确，你就是智慧；如果你动得不正确，那么你就是邪念妄想。大家听得懂吗？所以心动的时候是最重要的，所以不要乱动啊。所以为什么菩萨叫我们戒定慧，为什么叫我们戒贪嗔痴，对不对啊？为什么连意念犯罪它都是犯罪啊？你今天说我入过银行，看到银行了，哎呀，我抢一次行吗？你就是犯罪了，对不对啊？你连意念都不能有。那么现在大家知道，如果家里我真恨死他了，这个人跟我在家里怎么，我真的冤结了，我有时候真恨不得呢，啊，我真恨不得怎么样怎么样。好，你这颗种子，你这颗孽障就进入了你的八识田中，然后等到哪一天它一定会发芽，会长大。所以这个就是你自己不知道，到了晚年的时候突然之间生病了，突然之间不好了，遭车祸了，那个这个时候就是你自己造的因来果的。所以意念都要当心。所以台长说，种瓜不一定得瓜呀，啊，种瓜可能得瓜，不种瓜而得瓜，那一定是偷来的或者借来的，那也连本带息要还的，听得懂吗？以为了，求求菩萨，我没有钱，菩萨你保佑我发财啊！试试看，你试试看，你能求到吗？所以台长今天告诉你们，你们知道台长跟你们讲的三大法宝里边有一个放生，对不对？对。放生今天讲一点精彩的给你们听听，有数量。很多人就知道放生，他不知道数量。我们台长今天告诉你们，啊，有个量，量变达到质变。放生一万啊，就可以超出八难啊，放生五万就可以免堕沉沦，就是不会往下跑。五万啊，我看很多人又想放得多又不肯花钱，说放的鱼这么小，要大一点的，大家听得懂吗？啊，不能太小的，啊，放生十万，后面四个字想听吗？极乐国土，啊，这种事情啊，我告诉你，菩萨告诉我，哎，所以我直接讲给你们听了，所以你们开心了，对不对啊？哎，要好好学啊。还有呢，想听吗？接下来厉害了，放生一亿，哇！大家开心不开心啊？放生一亿，菩萨随意，你就可以做菩萨了。那你能够放一亿的人把什么都放下来了，你们听得懂吗？放生无数亿，我的妈呀，无数亿得什么果报知道吗？轮回永断。告诉你就不要担心再下去了，明白了吗？所以求来的是假的，修来的是真的。我们天天在修心，我们就是靠着自己修。所以台长现在能有这么大的法力，我也救不了几个人呢。今天在机场，刚刚在后面一个老妈妈过来跟台长顶礼说，台长啊，我刚刚在机场上的时候我腿都站不动，浑身酸痛，结果他说你一握手之后，他说我马上热了，他说马上腿就这里毛病就没有了。但是一个人你只能救几个人呢、啊？
那观世音菩萨就算千手千眼，他也能救千万亿万人。但是要记住，还是靠我们自己。要记住，真正的菩萨是靠我们自己来做的。观世音菩萨把这么好的法门，把这么好的菩萨的这个佛把东西传给你们，靠的是你们去做呀，靠的是你们去修，你们得呀，并不是菩萨得。只有做好观世音菩萨的千手千眼，你们才能在这个人间永住。你们开心吧？开心。能够天天晚上跟台长一起，我正想每天晚上跟你们系列开始。那个没有，我们要记住啊，有的必然归于没有，没有可以修道拥有，明白了吗？比方说我们今天有钱了，我们时间一长我们又没有，我们用完了，我们的父母亲把我们从小养大，到了一定的时候我们父母亲离我们而去，我们又没有，我们把孩子养到16岁18岁21岁，我们的孩子离开我们了，我们失去了，我们没有。但是我们修心，我们可以拥有，我们拥有什么？拥有一颗善良的心，拥有佛心。我们拥有了佛心之后，我们就拥有了整个宇宙，整个世界。所以修心是真修，不是假修，不是临时的得到，而是永久的拥有它。所以台长最后再跟大家讲四个字：能知此理呀，必定有福。那个今天是释迦牟尼佛的诞辰日，也是个大日子。我们伟大的释迦牟尼佛啊，把佛教啊传到了人间，我们所有的人都感恩他。那么大家现在念小房子，那么很多人说这个小房子我没听到过啊，没听到啊，这小房子，哎，有人还说了，哎，那个佛法对小房子怎么看呢？那台长告诉大家，这位同修梦见了释迦牟尼佛，说他要他多念小房子，多储存小房子。同时他还看到很多其他的佛菩萨全是金光闪闪的，还有一次梦到普贤菩萨拿着火轮对着听众的脚心照，后醒来之后觉得脚心特别热，这是菩萨给听众在消孽障。之前台长也曾经看过图腾说这个听众的脚会出问题的，大家想不想听当时的录音啊？好，播放给大家听一听。刘老板你好，我下午有一次做梦，梦见就是有门口有一个释迦牟尼佛好像叫我啊，你要多留一点小房子，多储存一点小房子，这有点好处的。那我就把门开下来去看了，看好像前面有座山上的好多菩萨，就是释迦牟尼佛、弥勒佛，还有好几个菩萨我不认识，就一排一排在坐，走动还在动，对，就是金颜色的。然后前面有一个那个佛龛照在那里，我就问旁边人这里边是什么，他就是观音菩萨。啊，先生你知道了吗？所以我告诉你啊，你看我们这个小房子，连释迦牟尼佛都说叫你多储存一点，你现在就知道了吗？很多人呢、啊、都以为啊，好像这个小房子是观音菩萨，这是人间的想法，这是人间的、啊。菩萨都希望我们能多储存小房子。看见了吗？你当时的感觉是不是释迦牟尼佛跟你讲的？对，而且你看见的天上全是菩萨，对不对？对，好多真的菩萨在做、啊。你看看、啊。实际上佛祖就是在提醒大家要储存，因为接下来有很多的灾难会来，所以需要储存一些小房子，听得懂吗？听得懂了。好了，就是我也是下午有一个梦，就是看到一只好像袋鼠储存菩萨，他拿一个火轮对着我那个脚心在照，等我醒过来的时候就是感觉那个脚心特别热。你看看看，那是普贤菩萨在给你消孽障。哦，
你的脚以后可能会瘸掉，或者会里边长东西。现在就是因为你念了礼佛大忏悔文，这是普贤菩萨在给你消孽障。我也没跟我看过图腾，你也说我脚不好，看见了吗？谢谢佛祖，谢谢观音菩萨。大家知道，实际上真正菩萨的心不是我们人间的心，所以我们有时候拜佛用我们的心去想到观音菩萨的心，实际上这就是人心了。你要想想佛心是怎么想的，所以我们做人要学佛要怎么样学，我们要用佛心去做任何事情，去想任何事情，那么你就是佛菩萨。所以真正聪明的人，学佛的人，他一定懂得这些东西。所以聪明是没有用的，要有智慧啊。聪明是计量利弊得失啊。而真正有智慧的人，他能克服一切困难，因为他看了，站得高的看得远了。台长举个简单例子，你们在飞机上的时候看着汽车像蚂蚁一样在爬，对不对？小不小啊，对不对啊？但是你们当时坐在汽车里，你们觉得大不大？我们人就是这样，以为自己很大，以为自己很高傲很大，但是想想看，在飞机上看我们就这么小，有时候开车抢道还要按喇叭，心里还不开心。想想看，菩萨在天上看我们就是这么看的。所以我们现在当然应该站得高看得远，我们才能放得下呀。如果我们天天自己坐在汽车上，以为我的汽车是最大的，因为我是全世界最有能力的人，这个人能修得好吗？境界能提得高吗？所以真正学佛的人要有修的是智慧而不是聪明，明白了吗？聪明是占人家便宜。一个人整天想占人家便宜的就称为小人，一个人整天想到吃亏的，他就是啊什么？再想一点啊！啊，如果这个人整天想吃亏，帮助人家，他就是圣人，听得懂吗？因为想到众生，想到人家的人，他是圣人；整天想到要占人家便宜，他就是小人。所以你们想一想，你们一生做了多少个小人，做了多少个圣人，你们还要不要做圣人呢？要。我们要好好的学做圣人啊！我们要受戒。那么怎么样来受戒呢？受戒，因为当佛祖啊要涅槃要走的时候，佛祖他的弟子就问他了，说我们以什么样跟着这个佛法学？佛法说以戒为师。这个戒是非常重要的，大家想一想，如果一个人不能戒，这个人就不是一个人。如果一个人能够有守戒的人，他就是一个菩萨。要明白，我们活在世界上，如果想做什么我们就去做什么，你说这个人是不是一个凡人呢？我们想做什么，看着汽车红绿灯我们就要开快车，我们就要出去，好了被人家抓起来，对不对啊？我们所做的一切都要戒。今天太太跟先生两个人吵架，克制住自己，我是菩萨，他不是，他在学，我已经学得很好了，是菩萨能跟他吵吗？能骂他吗？能掏心窝子，能骂得很厉害的这么去骂他吗？实际上撇开灵性咱们不说，就是单单的吵架你都不能做这些事情。我们就是要学会克制，那就叫守戒啊。有时候大家知道，有一个小孩子，一个小孩子很小，那么爸爸呢，这个100块钱找不到了啊，100块钱找不到，结果呢就问孩子，你的钱，你看到我钱吗？小孩子说没有爸爸。找啊找啊找，最后在小孩子的衣服里找到了。找到了之后，爸爸是怒不可遏呀，冲上去一个嘴巴。实际上我们坐在这里的人，很多人都受过这种，有时候小孩子玩了心重，忘记了放在口袋里，一个嘴巴打过去之后，你知道造成什么后果吗？造成了就是把这个孩子耳朵打聋掉，爸爸后悔啊，难过啊，
所以我们什么东西都要守戒，不能打，不能做。有时候该做的不能做，该想的都不能想，该看的不能看，对不对啊？所以我们有时候说孔夫子啊讲的啊，儒家教育啊，非礼勿言，非礼勿动，非礼勿听，对不对啊？不是在这个礼上的我们就不能去做。我们想想看，我们现在做了多少不在礼上的事情啊？没有道理还要找出道理。现在的人明明做错了，就是不肯说个对不起。所以台长，你们跟着台长学佛，我首先要叫你们讲自己错了，我对不起，你们肯不肯说？忏悔就是消孽障，到了人间就是来消孽障的，因为人间所有的一切都是孽障。你吃的苦越多，你孽障消得越快；你吃的苦越大，你消的孽障越大。所以能够吃苦的人就能消业障，佛法界讲叫忍辱才能精进。台长用这种白话来跟大家讲佛法，就是让更多的啊我们的普通的啊没有学过佛法的人能够更好的理解佛法，能够知道佛法能指导我们的人生。现在我们的人就是迷失了很多的方向，所以要找到这条路。所以台长就是让大家能够找回自己这条路，找回自己这条道，这条道就是佛道啊。所以我们迷失的太久了，我们赶快要找回自己的母亲了。台长经常把观世音菩萨称为我们的母亲啊。在4月8号，我在悉尼市政厅讲佛法，我问了观世音菩萨，我说有一个人问我说，台长，我们这么求观世音菩萨，观世音菩萨知道不知道？他要我问观世音菩萨，台长就问了观世音菩萨。观世音菩萨当时讲了几句话，很多人都感动得流泪。观世音菩萨说，孩子在叫母亲，母亲能听不见吗？所以我们要想有福德，你们想要求什么灵什么，不是要有福气吗？要有德性吗？你们知道要把自己福分修出来，把德性修出来，修得好，你们要堵漏洞啊。你们的漏洞是什么啊？就是要靠戒来管住它，所以你才不会漏掉。所以守戒就是要堵漏洞，而且把自己的妄想要去掉，因为我们说妄想是贼，所以一个人很会妄想的人就是认贼作父。痴心妄想啊，想不到的事情就想做呀。很多人呐、啊，真的天天去买六合彩啊，还以为自己能中六合彩啊。问问台长吧，怎么样能中六合彩啊？台长傻傻的，心想事成，心想事成，念什么经啊？啊，哎，你看，就有一个人，我们悉尼就有一个人，跑到去买六合彩，眼睛一闭，念什么？念准提神咒。你说他刮得到六合彩吗？该你的就是你的，不该你的你求也求不到。很多事情，世界上的事情都是靠个缘呐、啊，不在能啊，不是说你这个事情能不能做，是你有没有这个缘分、啊、对不对啊？再有能力的人，他没有这个缘分，他也做不到啊。大家听得懂吗？啊，所以你们这么多人为什么喜欢跟台长在一起啊？你们自己想想看，台长跟你们讲话，就跟你们是一家人一样的。所以菩萨说，世界上的啊长辈啊，年纪大的都是我们的父母亲，小辈都是你的兄弟姐妹，你的孩子。所以我们今天在一起，我们只有
一个母亲，那是观世音菩萨，我们都是他的孩子。那么修得越好，德性越大，对不对？对，修得越好的人德性是不是越大？但是你们看一看，有佛在的地方就有魔在，所以修得越好的人，为什么很多人说台长啊，我念经念得很好，前一阵子念得很好，最近不知道为什么我念不下去了，而且经常有那些不好的东西在我眼前出现，很多人都说有很多不好的东西在我眼前出现，为什么呢？因为越修得好，他的魔障也越大，大家知道吗？唐僧修得好不好？到西天取经99-81难，我们在人间，我们在修行，我们修得越好，他的魔障越大，所以我们只有克服魔障，我们要坚持，所以说我们要坚持坚持，忍辱精进，克制，好好的修心，我们才能越过重重障碍，才能克服魔障。大家记得，每一个人心里都有魔，大家知道魔不可怕，你们想一想魔就出来了，什么魔啊？心魔。一件事情想不通，心魔就出现了，你们知道吗？有嫉妒魔，你们听到过吗？啊，有嗔魔，你们听到过吗？啊，还有什么魔知道吗？笑也有魔，哭也有魔。你知道这个人整天哭哭哭，哭到后来会把魔哭来的，你知道吗？所以叫你们开心一点。所以台长大慈大悲的哭，大慈大悲的流泪没有关系，不要乱哭，不要瞎哭，听得懂吗？要笑，要开心，用妙法，只要把佛装进你们的心里，那就是妙法，能够把菩萨装进你们每一个人的心里，能够落实到你们的生活当中去，你们就是菩萨，就是在救度众生。所以不管什么方法，就是要救度众生，就是要把菩萨装进你们的心。好，那么实际上台长呢讲到这里呢，因为时间关系啊，你们呢今天呢还有很多问题要问我啊，抽了半天啊，总是想跟台长要最好看看图腾。我们今天呢图腾呢是放在5月1号看的，但是呢台长看你们这么远的路来啊，那就感应感应吧，没有办法，因为人呢学佛啊，他开始接触佛法的时候，因为台长跟你们讲过了，我这个功能不是用在让你们学佛的究竟，我们不是这个意思，就是让你们先进入佛门。台长在不管在哪个国家，我只要去开一场法会，1000多人2000多人，当时去的人听见台长一看图腾立马相信，不要你去跟他说八正道啊，三皈依，不要讲的，他自己卢台长我怎么办，没怎么办，念经去，还没有信佛了，直接马上就先念经了，你说这个法门直接叫人念经有什么不好啊，对不对啊？人家掉在水里了，你说等我救生衣穿好我再来救你，人家死了，对吧？救人呢就直接就跳下去救了，听得懂吗？所以很多人说台长你跟人家说的儒家啊佛家台长都讲啊，那儒家的实际上跟佛家都是相通的，因为几千年以来那个佛传到中国是由儒家的思想做奠底的，如果没有儒家思想做奠底，这个佛道在中国不可能传得这么快啊。讲一点给你们听听，儒家讲的仁，对不对？仁义道德的仁，在我们佛家讲起来就叫菩提心，这个话筒太差了，一点回音都没有啊！台长嗓子都讲了哑了。
所以台长跟大家讲啊，听一个，有一位同修打了个电话进来，你们都知道台长怎么救人的，打电话对不对啊？我问你啊，台长啊，看出他的感情上被骗了四次啊，被骗四次。当时这位听众呢啊不记得了，他挂了电话之后他就说，我说他骗了四次感情，他说三次，结果挂了电话足足响了两个星期他才想起来，又打进电话说，卢台长，我真的被骗过四次，他现在信佛念经了，听听录音。谢谢大家。你太准了，你还记得那个2011年的12月23号，我帮你，我请你帮我看的时候，你跟我说的太准了，当时我没想起来，可是我后来挂完电话，我想了半个月我才想起来，就是说我找对象的事情，然后你说你最早被欺负有资格，当时我真的我说你啊有资格，我根本就想不起来，然后我挂完电话以后，我到晚上那时候我睡下来就认真睡完了，我在想。哪有真的，我排了排就排了半个多月，我才想起来，天哪，你说这一笔后面真的是什么？啊，你看见吗？太准了，真的太准了，连我们自己都不知道你的名字，我们说出来呀、啊。我告诉你，自己都想不出来，我都说出，因为我看到了嘛。你们自己被人家骗过都忘了，少说一个好一个。少说一个好一个。什么台长啊？怎么这么讲话呢？我就一心一意的在念经信佛，我知道你什么也不想那么多了。那我不能要讲一下，我可能因为下面还要配，还要被别人家骗。啊，你还要被骗了？我告诉你呢，你们啊，经常呢，我有时候讲你们当时都说，哎，没有啊，没有，我台长，我从来不理你们的。我告诉你，我看到的东西讲出来，你看你半个月才想到。来鼓掌啊！要记住啊！啊，今天呢，台长呢，每一天晚上都准备了很多东西啊，来不及讲啊，因为我要留时间给你们看图腾啊，大家明白吗？哦，不是，讲错了，留一点时间给你们啊，感应感应。啊，很多人都想，那么希望你们呢，今天啊，尽量少让我感应，就是多问一些。比方说包括啊做梦啦，还有包括那种啊这个佛法上面佛台应该怎么放啦，或者菩萨怎么沟通啊，或者怎么样，什么问题都可以问台长，待会跟你们解答啊。很多人都修得挺好的，那么台长呢最后呢也要跟大家啊比较精彩的，我刚刚答应过大家的事情，我说我今天跟谁去讲一讲啊，菩萨又给你们指示了，新指示啊，真的很开心，我是最幸运的，我第一个听到观世音菩萨讲，你们知道吗？你们知道观世音菩萨讲的声音是怎么样的吗？看过《西游记》没有啊？啊，天籁之音啊，他讲话非常柔和，对吧？他讲话声音啊，就是什么？比方说啊，一讲就讲出来，就是声音啊，比方说啊，你要好好的修行，就这个声音。龙天护法早就到了啊，前几天菩萨就到了，我今天知道在座的下面有很多特异功能啊，真的，所以他们这些人这次都要跟台长啊要见见面，要讲一讲，实际上人呐、啊、哎，每个人都有功能的啦，你知道吗？这个眼睛的当中啊，这个地方叫松果体啊，实际上这个地方就能看见很多东西啊，只不过随着人类的进化，它这个地方就关掉了，人类的贪嗔痴，所以每个人都有感觉，你们知道什么叫感应吗？感应就是感觉呀、啊、你们有时候到一个房子里去看，哎呦这房子看一进去，哎呦阴森森的不舒服，你们不知道，如果我去看，我就告诉你这个房间的这个地方那个地方有灵性，对不对啊？你们就感觉哎呦不舒服，对不对啊？那么为什么学佛的人念经人在一起开心啊？哎呀，法喜充满，你们很多人都认识，在一起团聚一样的，开心不啦？开心。你们都念经的所以才开心啊！如果你们下面都是讲的不好听，都是坏人呢、啊，你说你们会开心吗？大家来，你哪里的？你哪个帮的？
你说会开心吗？你今天哥们准备做什么坏事啊？你想想看，能有法喜吗？只有真正的法喜是从里边出来的，心里边出来的，那才是真正的学佛的法喜，明白吗？台长跟大家讲啊，生命，生命由寂静无明空性混沌中开始啊，一个人的生命由寂静，就是很安静的没有声音的，突然之间出来啊，无明活到一辈子不明白，空性到了最后归空，什么都没有，我要走了，混沌中开始，就是说轮回呀，什么都不知道，生出来生活，最后很多年纪大的人啊，我60岁了啊，我70了，哎呀我要死了，就这么简单。所以这就是台长告诉大家的，不要再糊涂了，然后从宇宙的空性意识当中启动了念头，从宇宙就是这个整个世界啊，释迦牟尼佛3000大千世界，现在已经受到了英国的著名科学家啊，那个啊，这个霍金，他已经证实了，这个世界上，这个宇宙之中，真的有3000个星球啊，太阳系、银河系等等，现在已经发现有2个星球适合于人类居住，温度平均温度是21度，但是现在科学家在说，我们怎么过去呢？如果这个地球成住坏空，等到空掉了，我们怎么过去呢？我告诉你们，没有一个人可以从这个地球到那个地方，只有怎么轮回。如果这个地球没了，那么对不起，你们就轮回到下一个地球开始，听得懂吗？所以要明白这些道理。实际上台长跟大家讲，你意识当中空性的，宇宙的空性的意识当中，你只要启动了念头，你只要念头一动，你一定会有所求，大家听得懂吗？就会有所求啊！一个人一旦求了，那你一求就出现了欲望，对不对？求了不就是欲望出来了？有了欲望之后，就使你的意识生命，什么叫意识生命啊？脑子里想的事情叫意识生命。我们比方说有肉体生命，肉体生命我今天去买东西，我去享受啊，我去推拿按摩，那是肉体世界，肉体生命。那么意识生命呢？你们开心笑，身体又没有动，哈哈，看相声听相声，不就是这样吗？叫意识生命，明白吗？就进入了如梦幻般无尽的游戏人生，永远在里边转啊转啊，出不来了。我有一个佛友，一个听众，他告诉我，卢台长，我已经结了3次婚了，你看看我还能找到不找到？好像我记得电话里有过的，你们听到过了没有啊？听到过是吧？哎，有一个女的说我结3次婚了，我说你上当了3次，她跟我说，卢台长，那你看我第4次能不能不上当？我说你第3次的时候你也是这么讲的，对不对啊？因为你的命中有这个恶缘在，你就必须要还。所以真正聪明的人要离开，脱离，听得懂吗？脱离，用佛家的话讲叫什么？放响一点啊，放下。对的，放下，而且还要加2个字，万缘，把所有的全部要放下，明白吗？要放得下，这个人才会轻，脑子才会轻。脑子里想的太多的东西，你脑子里东西越多，比方说我们今天这个房间里全部都是人，比方说你们都是啊，不大好意思讲你们，比方说你们坐在里边啊，就是这么反过来讲吧，你们都是好人，好的细胞全部在身体里边了，这个房这个剧场里全部放满了，你说有坏人进得来吗？满了，进不来的。同样，你脑子里全都是坏的东西，你好的东西进得来吗？进不来，进不来吧。所以真正有智慧的人要清空一个仓库，只有空的他才能装进东西，一个人的脑子只有清空了，他才能把佛法存到
你的思维和你的心理。好了，准备了这么多，只能讲一章，讲都讲不了啊！要想听后续，请听下回分解。